那边是湖，这个环境，一边是大海，一边是海洋，不是，一边是湖泊。这是烧烤的吧？皮格尼克，这是皮格尼克。这个湖的颜色就不一样，是绿的。海的颜色就是蓝的。这边就是海。对。哎，我们现在该转头看右侧了，右侧是海洋。在这茫茫大海，有一叶轻舟。这个也路上吗？这标志。一路走来。